瓜牛小米粽之中有发现一个不寻常的讯号，确认为有机磷脱氟松，好，就是我们俗称的农药之一。好，那在台东市卫生局送检包上面标示为血酮跟瓜牛的检体上面没有检出，那这个部分是一个有机磷的杀虫剂，属于剧毒性的农药。我们查到的这个口服在老鼠上面的半致死剂量是 1.6 毫克每公斤，那如果类推乘上以一个成人60公斤来换算的话，是大概是吃了96毫克，就是达到半致死剂量。台东县卫生局送来的样品每颗粽子大约300克，那这样换算下来我们推估了是大概30毫克。从刚刚的图谱来看，很明显这个脱氟松的检出是毫无疑问的，而且浓度相当的高。跟现在的检验结果哈，那我们收到这个案子之后，台中市卫生局有提供三样检体给我们，包含了上面标示为血酮的这个叶片，还有瓜牛，以及就是在这个个案家中所采到的这个食鱼，就是吃剩的这个粽子。那这三样检体经过我们盐检组的同仁昨天连夜加班进行相关的聚乙醛跟有机磷农药等的广筛的一个检验。那最后在食鱼，就是这个瓜牛小米粽之中，有发现一个不寻常的讯号。那后续我们做了相关的检查，确认为有机磷脱氟松，好，就是我们俗称的农药之一。好，那在台东市卫生局送检包上面标示为血酮跟瓜牛的检体上面没有检出，那这个部分是一个有机磷的杀虫剂，属于剧毒性的农药。典型来讲，如果中毒的话，会有一个我们叫像症状瞳孔哈、昏迷，那半昏迷啊，口水多、痰多、呼吸抑制跟呕吐，呼吸或者是呕吐物里面会有一些农药的味道。那急性期的症状大概是5到30分钟内会出现，有一些大概会到数小时到12小时。哦，我这边特别报告一下，这个脱氟松，我们查到的这个口服在老鼠上面的半致死剂量是 1.6 毫克每公斤，那如果类推乘上以一个成人60公斤来换算的话，是大概是吃了96毫克，就是达到半致死剂量。台东县卫生局送来的样品每颗粽子大约300克，那这样换算下来我们推估了，因为刚刚做的是定性，那依照图谱来换算的话，每颗粽子换算下来粗估是大概30毫克。从刚刚的图谱来看，很明显这个脱氟松的检出是毫无疑问的，而且浓度相当的高。那刚刚讲的是在老鼠上面的实验，如果人的话，这个脱氟松的中毒反应会比老鼠更明显。